面五官大巧若拙，是朱明一生快刀挥洒的元首。从小家里穷困是他的推手。来自苗栗通宵的朱明，家里排行老十一，爸妈生他的时候啊，加起来92岁了。从小呢，大家都叫朱明丢哩。穷到什么程度？是每一个都是要爸爸来这个接生。穷困出才子，只有小学毕业的他，先在妈祖庙跟着师父李金川学雕刻。长大后呢，他想要更上一层楼，想拜当时的雕刻大家杨英峰为师。但他只有小学毕业，很多人啊，大手一挥帮不了。好，我们自己去，不要人家介绍，所以去打听他住在什么地方。去，早上8、9点钟就去按门铃。是这样去的嘞，我带了三件作品去，然后运气很不错，他是运气，他自己开门，对，接受我之后，他就想说，我给你一个名字好了，因为你朱川泰哦，这个名字在现在在工艺界已经很有名气，你既然要当艺术家，连名字都换。我的朋友开玩笑说，哦。你很不要脸哦，朱明，那个名里面也有名，也有金呢。你名利两个都想要，还真的是名利双收了。其余杨英峰给了他一个新名字，更给了他一个改变命运的大好机会。本来他是有档期，安排档期，他就一直拖，一直拖，拖到最后，已经时间快到了，他在告诉这个馆长说。不好意思，我东西已经准备不来了，没办法，来不及。我介绍我的学生，真的攒一年呢，啊，真的是一炮而红哎，真的一夜成名。朱明一夜成名的作品《太极》，当初起心动念下刀前，杨英峰说了，你应该先学打太极。有人呢却是反对他磕太极，虽千万人无往矣，一收一放大开大合，让朱明成了刻在这人世间最深刻的名字。华视新闻黄敏慧、方启年台报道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